还有他的前额特别宽大，有没有？整个人虽然很小，但是他特别宽大，而且呢，他的脑部发达非常的旺盛。好，那你看他1岁就会讲话，而且他讲话非常清晰哦。好，有一次呢，我就跟他妈妈说，被他笑到，因为他在看那个巧虎啊，就是他妈妈每天播那个巧虎给他看，他就自己会看，然后他就后来就自己学那个什么像金片子那种讲话的方式，所以他其实可以常常带给他父母很多的笑声。那为什么我会觉得他很特别？因为他学习力非常强，好，而且他在讲话的表达方式呢，口齿非常的清晰。你会发现有些小孩子，如果说他到这个2岁的时候，事实上他没有办法像这个王柏凯这样子，有没有发现？好，那所以我就会觉得说这个小孩真的是太神奇了，哦，连他妈妈也觉得很神奇。那我都跟那个婉莹分享说，哈，这个小孩子其实是个福报啦，好，能够有这种小孩真的很好。那只是说他的学习力要很强，所以你要多给他一点东西。那再过来就是你看他动来动去，好，可能妈妈就是要比较费点心思，好，去注意他的一些安全跟活动，好，所以一般来讲你就不用担心了。像有的妈妈还会来跟我讲说，我家都没讲话，但起码都没要叫，对吧？2、3岁了还不会叫，有啊，有这样子的哈。那我们不是说一定要去跟人家比较我的小孩子厉不厉害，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在这个时候呢，也就是说，在我们今天提到的主题，在末世这个毁灭之前的世纪呢，它有很多很多的东西。我不知道如果你们都一直在看我的部落格哈，我是不是在2009年还是2010，我大概写了3年吧，预言的东西。我记得我是连续2、3年都在发这个东西。如果你们有看的人哈，那为什么我从那个时候就开始了？因为事实上。我对一般那个西方还有像那个灵学他们那个东西哈，就是在讲末日预言的，其实这些书籍或者这些相关报道，我很少接触。为什么？因为我感觉也要通灵哈，你懂我讲的意思吗？哈，就是说我在3年前就已经把这些讯息都跟你们分享了。如果说你们有在看的话，事实上。西方那么多人不断的在研究，不断的在探讨，甚至于用科学家来分析，天文学家来分析，还有灵学、感应、通灵，他们都希望能够去 catch 到，就是抓到正确的一些资讯。为什么？因为大家怕死嘛。是不是真的会有2012的末日呢？是不是真的会像电影演的一样呢？可是我刚刚在他们没有分享之前，我是不是有提到？我说很多国家他们是不是一直在做什么太空船也好啦？什么方舟也好啦，准备逃命也好啦，可是那个是我们每个人能够跑得掉的吗？我看过网络上的相关报道，你做一个太空船，你要缴90几万美金哎，那谁能做？郭台铭哦，郭台铭现在还有没有这么多钱？我不知道。好，就说你觉得这个世界上有这么多人可以走吗？做得起吗？那不行，那我们怎么办？我们是不是要傻傻的？还是学那个最后那个 ending 的时候，不是那个什么？是在喜马拉雅山还是拉萨山上？不是有那个灰修吗？那个什么喇嘛是不是？他是不是在那边就等着嘛？对不对？等着那个水整个都淹过来。那你们要不要等？我还是不行，我至少要准备一个救生圈。那你说老师，水淹过来，规拢泡落来，你是准备救生圈干什么？你咋招来去？对呀，那为什么我们要跑？那在我们不知道之前，是不是大家都恐惧于这种所谓的无明？有没有？其实什么最可怕？怎样最可怕？看不到也很可怕。好，所以我们大家都很怕鬼。为什么？看无啊。老师你看无，你当然嘛袂惊。就有人这样回答我说：“老师你袂惊，因为你看有啊。”我说：“我看无啦，你想这啊。”上一堂课我是不是上一次演讲我有分析给你听，其实它就是一种物状的磁场而已。你说真的能够像你们这样穿着红红的衣服，穿着绿绿的衣服站在前面，真的骗人的啦，那个真的是骗人的，就是太夸张了。那可能你可以去，因为你有那样的磁场，你有那样的感应力，可能你可以去分解。重点来了，老师，那为什么你可以看到他是一个老婆婆，或是老先生，或是一个什么小孩子？为什么你可以看到？我说不是，其实空间跟空间当中呢，它其实是一种讯息的传达。当你
讯息的时候，你所谓的那种什么一个能量转换，能量转换，你要记住，我用能量转换的方式，它就自然我的脑袋里就整理出这个人他呈现出来的一个形象。你懂我讲意思吗？哦，所以我可以把这个资讯呢，转过来以后呢，然后利用我的方式呢传达给你们。好，所以你说那机身呢，它是不是也是这样？也许有的机身就是这样子的方式，但也许不是。有的机身我上次有讲过，那是外灵，外灵直接就控制它，直接来表达了。所以你会发现这个人跟他平常在讲话态度都不太一样，好像变了一个人一样。哦，或者说突然会有明明就是个女人，结果讲出男人的声音，哦，都有可能哈。那这个可能很多人他都有发生过了，好，所以我就不再讲。那我们今天要讲这个所谓的2012世界末日是怎样？有拿我北辰经的人举手，有在念的人举手。哎呀，你们这些人没福报，你们回去要好好看呢。你们没有想到说，其实仙姑老师已经在那什么时候写的？2010年，还是2010年嘛？很久嘞，2010年写的。好，那2010年到现在已经快要2年了嘛。我这2年前就已经告诉你求生的密码了。哦，结果你们都没看。啊，你说那个就是你们的游泳圈啊，你们居然不要，那我要说什么？啊，知道哪里吗？好，我今天跟你们讲秘密在哪里。我说了一个叫做《海天一线19集》，如果你们有念过的人，好，会对这句话有印象。那为什么我要写这个东西？好，因为如果我今天我是请新闻来采访，或者说我就找一个101顶楼，然后对世界公布，可能我很快就会被人家追杀了。为什么？公告北风，好，所以我造成恐慌，好，或者说怎样？其实不是。我今天要跟你们分享这个秘密，就是要让你们有一个安定的力量。我会在2年前把北辰经写出来，也就是因为你们发现，我曾经讲过为什么？就像上次我去人家家里，有一个阿嬷跟我讲说：“你讲老呢，你哪也要写气理耶？”跟我讲一下。他说：“你怎么会写那个7个字的？”好，我说：“哦，没有啊，我平常呢就喜欢读古诗啊，读古文。真的啦，那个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也许我就是前世就很会写诗啊。哦，这一次还走，这叫什么？我们的阿赖耶识，这是你灵魂轮回的一种怎么讲？能量。我们每个人的灵魂其实是不灭的，你们一定要记住这句话。所以，如果今生你感觉到说，哎呀，我去庙里看到神佛特别感动，好，或者说，我只要不知道，我就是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一种出发心，哦，或者说自己看到观世音菩萨就不自觉的掉下眼泪来。那如果说你今天去到公庙，他可能告诉你说，因为你要修啊，好，你今生有这个宿命啦，好，或者这样。我说老师，你讲遐足神明的，你讲我有起流，你嘛听我来甲我问事。可是坦白讲，为什么会有这种反应？因为每个人灵魂能量的累积是不同的。你们要记住我现在以下讲的这段话，每个人的灵魂能量它是不同的。为什么？因为我们每个人在当下那一世里头，我们会累积不同的福报、不同的业力、不同的因果。所以，当你们如果听完这样子仙姑老师讲的话以后，你要知道，人家讲要修得善终啊，那该怎么办？这叫现世报。所以，我们在这一世，不管你现在几岁，你都应该好好的为自己而活。干嘛？累积福报啊！那刚刚韦老师是有讲，好，就是说你要去怎么讲做好事，或是发这些心的时候，不是说你要捐钱给他，或者说你一定要怎么做。包括有些我在文章上有讲说，宗教就说你得爱修福报啊，怎么修？回向给累世冤亲债主，好，或者说你就念经啊，每天念经啊，然后回向给你的祖先啊，回向给你的小孩啊，这样他们就会很乖。这是你自己的执着。我坦白讲，当然有这种信念是非常好哦。人家讲，搞不好有一天你就会造成长城了。为什么？每天叠一块砖，有一天你会铺好长城，但是不一定是这辈子。为什么？因为每天一块砖，可能铺1公里就要铺好久。
了解我意思吗？所以有些事情哈，我们不能用我们怎么讲一个很愚公移山的那种很刻板的那种观念去做事，尤其在现在的这种面临，我们不知道是不是末世人种。大家都在讨论，大家都在讲，连太空船都做好了，连方舟都做好了。你说没有吗？那为什么这么多国家他都想要逃命？为什么？因为不知道。有时候我看这些报道，我会很想笑。那你可能会讲说，新国老师，大学生洪水来，你就知呀，因为你不要游泳。我相信洪水来啊，因为根本的这底日本北边的嘛，对不对？可是台湾会不会？你觉得台湾会面临这么大的灾难的人举手？我不会打你啊！你不要因为说怕我笑你，然后你就不敢举手。你就跟自己对话，你觉得台湾可能面临很大灾难的人举手？3个、4个、5个、6个、7个，好，不多呢。哦，好，你为什么觉得台湾会有很大灾难？因为台湾是浮出来的，将来也会灭掉。因为地壳运动的关系嘛，哈。那你觉得这个会发生在你这辈子吗？有可能。有可能，因为现在的现象很难讲，对不对？好，还有刚刚举手的，谁？这边，嘿，你觉得我们会面临什么样的灾难？具体一点。哦，你是属于比较那种哲学跟灵学它那方面的一种说法。好，就说当然这个是无可厚非的，我们讲无情嘛，无常。好，很多东西它要来就来，那你也不知道，这个就是干嘛？这就是一般人的想法。为什么？因为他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好，但是如果你说像仙姑老师这样，仙姑老师会不会害怕？累。我3年前就跟你讲啊，我哪会惊啊？我就知道他是个什么样子。他说：“那你怎么知道？我早就收到讯息啦，我没收到讯息，我就不会告诉你们。那我也不会写给曾经。你们懂意思吗？好，但是我不敢嚣张啊，我要低调行事。为什么？因为我怕被抓去啊，干嘛当样板？你说这欧北共啊，造成人心惶惶。但是不是？我没有造成你们的惶惶。”那些西方的一些论述跟科学，他们所在分析，还有天文学家讲什么太阳黑子风暴啊这些东西，它是不是真的？它是真的，但是它一定会造成地球这样子的影响吗？其实大家也不知道，他们只是根据分析跟一些怎么讲假设性的，他不知道到底会怎样。我看过一个报道，就是说曾经在2000几年啊，它是真的有造成北欧大停电，你们知道这个消息吗？有看过吗？有。那时候是不是真的就停电了？好，它造成很多事情的一些瘫痪、恐慌。那但是现在大家把它放大成这些灾难是全球性的蔓延。可是今天呢，我要告诉你们这个玛雅文化没有说过的秘密是什么样？玛雅文化说到在5000多年以后，也就是说他们从西元3000多年玛雅文化那时候开始，所以他们以西历来计算的话，加减减，他们认为精准的时间是在2012年12月21号。那跟天文学家他们在推断，可能那个时候太阳它跟地球会造成一个非常大的一些异象跟动荡。好，那这个东西不稀奇啊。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在感染这些异象了，不是吗？天气有没有越来越热？去年台湾没那么热啊，可是今年我是不是告诉你们会很热？清华老师你怎么知道？我不是气象学家，可是我怎么知道？我通灵啊。有没有很崇拜我？啊，现在是不是真的很热？而且会越来越热。好，所以你看，我就赶快说，哎呦，再忙我也要赶快告诉你们，赶快去喝绿豆汤，因为今日会缩起来嘛，今日会热掉嘛。好啊，为什么？因为我感觉毛缩起来啊。我说，哎呦啊，因为忙忘了说，哎，今天怎么喉咙不太舒服？
原来我是苦民所苦为什么？我都身先士卒啊！我知道那个碰到以后，然后我就说哦，我该怎么样去解完以后，我赶快告诉你们，这样了解了吗？我不是都没事因为我也是一个活生生的肉体嘛，我也是每天都在感受这周边的情形嘛，对不对？只是虽然我知道它很热，但是我也不知道从几月几号开始热啊。结果我自己抓丢，就赶快说哎开戏呀，赶快告诉你们，这样了解了吗？所以预知是怎样？预知其实它就是一种预防，那它也是一种安定人心的一种力量，所以我都会在提早的时间告诉你们。那以后，我希望你们能够非常非常专心的去 follow 仙姑的部落格。为什么？只要我有讲这些事，你们都要把它当成是一回事，而且要非常认真的去看待。这样你们后面的日子才会过得好，甚至于你们会有福报。好，那今天如果是新朋友，你们或者你们只是刚开始touch仙姑妹妹的一个部落，或者说文章都没看过，你们应该好好的去看。那我骂人发脾气就不用管。那有做祖先的，你们就多看，为什么？因为那是人家的经验嘛，你们可以学习，可以去了解。那至于呢，我们今天讨论的题目呢，我们进入主题。玛雅文化讲的是什么？它其实讲的是一个新世纪文明的一个转变。古时候像萨满教就是我们讲的那个巫术巫师，他们是不是都一样会去感应到天地间、宇宙间的一种讯息？所以他们是不是可以做一些人们比较不知道的，甚至于他随便抓3样草药，就可以把一个人的病治好，有没有一些怪病啊？那我们中国是不是也有这样的人？我们可以称为他是巫师也好啦，什么什么大师，不管。那为什么都会有这些？其实这就是累世灵魂的能量。我刚刚有提过，就像今天仙姑老师你怎么知道？因为我是高龄啊，我可能已经轮回2万年了。听懂我在讲什么吗？可是可能你们比我年轻，你们的灵魂只轮回了3000年，所以你们没有办法去了解到说仙姑老师为什么要讲这些东西呀？一点都没根据，怪力乱神，不会呀。我刚刚说过，如果你了解灵魂能量不灭定律，那么累世只是不同的技术体，不同的轮回。可能我在明朝，我可能就是讲个美一点唐朝好了，我可能就是唐朝的某位美女好了，对不对？那时候我是不是有在那一世的一些灵魂能量的累积？我可能学会了刺绣，所以你会发现，你当不断的在累积这些灵魂能量的时候，有些东西是别人不用教你，你会觉得似曾相识，或者你只要学一下，你马上就会了。有没有发现？所以我们每个人会的东西不一样就像有的人对那个木工特别厉害呀，他很会盖做东西，有没有？可是有些人数学就特别好，有的人理科就特别好。那我们在医学报道是说因为我们的左脑右脑不一样的东西，有的人右脑发达，有的人左脑发达。像我就是左撇子，你们可能没发现其实我是左撇子。但是小时候呢，就是被老师改过来，所以我用右手写字。但是如果你们常常跟我接触，你们会发现，其实我在做事情的时候都是左手先伸出去的，那是自然的，那不是刻意的，就是我的右手，我左手比较发达，会主动的去做一些事情。所以人家说左手比较运用的话，就是右脑发达嘛。那所以我右脑比较发达。这样了解吗？可能就是比较感情，是不是？是理性还是感情？我也忘了。理性。理性所以我是比较理性的人。那所以现在可以告诉你们说，很清楚的分析说，很热了，你们该知道要喝绿豆汤免得喉咙发哑或是手或是拉掉。那这样子的一些个人的特质呢，其实它都是累世能量的一种累积。你不用去怀疑它，也不用去不相信它，这个是经过考究的。所以为什么很多人会说，我怎么知道我前世在干嘛？不知道前世你可能是一只猪啦。所以这是你在回到人间的时候呢，在当人的时候呢，你特别慵懒，吃饱就想睡，睡饱就想吃，有没有可能？有呢。所以当所谓的那个佛陀说6道轮回它是怎样，其实那个就是你灵魂的选择。
也就是说，你这辈子你想要让自己过得更好，你就努力干嘛？去累积你的一些记忆体，这是藏在我们所谓的阿赖耶识里面。那么，我们有没有求生的本能？如果真的大难来之前，你们知道怎么跑吗？听懂我讲的这句话吗？其实你要去启动你自己内心的一些怎么讲，最原始的能量。这种能量在哪里？现在平常都有在修行，或是参加一些团体也好，或者说自己有在练身体的举手。太少人了，真的太少了。我要告诉你们真正的密码是什么？其实海天一线19集在《北辰经》里头的这句话是什么？因为在这个世纪，我们所谓天体的运行，它进入了所谓的水瓶座世纪，在西洋科学里面，什么叫水瓶座？我们以意象来讲的话，水瓶座是什么？有没有人比较清楚？比较大爱，比较包容，就是比较喜欢参众生的事情，知道吗？好，我们以西方的这种星座的特质来讲的话，那它的一个影响是什么？对，它是一种大能量的转换。你发现上次月亮啊，有一次晚上我下车，我是不是有拍照 po 上 FB 嘛？你知道那天的月亮离地面有多近吗？在我们高雄看，超可爱的，就在我的眼前哎。我们以前看月亮是不是要抬头？它在我的眼前哎，就这样平视我就看到月亮了。我说哎呦，怎么这么近啊？而且好大一颗哦，它离地球这么近，那么很神啊！我说那不对啊，我们小时候在讲的时候，它是有一定的轨道在绕我们来，怎么会它离我们那么近？那它自己会搬动哎，那我们学的就有问题啦。为什么它自己会偷偷跑来我的面前？它那个轨道有点问题，对不对？好，所以这个就是什么？这就是天体运行的一种意象啊！你们平常就要去观察，为什么？因为我们是生在一个很混乱的时代，大家不要安居乐业。为什么？因为我们那个现在这个时间点，它还在交换。2012年，它其实玛雅文明真的很聪明，他们一定是高龄，他们已经推测到说，以这个天体运行来讲的话，在2012年的时候，差不多就已经是一个交换时期了。那在很多地球的一些就是经历过的这些世纪，像以前为什么会有恐龙，现在没有恐龙。好，那不同的世纪它会面临什么？不同的交换，所以恐龙不见了。好，那我们说我们这一世的人类要面临什么？什么东西？气温就很累了啊！万一我们现在突然天寒地冻，有没有可能？因为它已经不照规则在走了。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时间跟空间已经结合，这就是秘密。真正的秘密在这里哦，记住，因为仙姑妹妹爆料给你，这全世界没有人知道。为什么仙姑你知道？不知道哎，神明告诉我的。时间跟空间结合在一起，所以为什么我那时候一直叫你们要拜祖先？因为鬼上来了。你们直接想象哦，本来它是天、人、地，它是分开的，可是现在它要挤压成同一个轴心，同一个。包括现在人家也觉得赤道不见了，赤道已经偏离了。为什么会这样？解释不出来呀。